新系列赛第五站赛前，帅哥射手简浩和着音乐节拍练头，惬意之中又带着自信。不止因为他们前一场打出速度战破解对手的布拉障碍，终于抢下系列赛首胜。特别的是，现场音乐播放的可是他指定歌单，听着最爱的嘻哈曲风，相信等等比赛会射的对手不要不要。投篮时候总是要有音乐啊，就把心情弄嗨一点。就准备比赛，真的守布拉也是守不住，我们就宁愿给他得两分，然后我们就五个都冲啊，对啊，所以那天得分还算蛮高的。因为那一场就是用比较小的四号，简浩打比较多，因为紫薇跟代号打比较少，所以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速度拉快一点，然后 Q 当然跟布拉比较，他算是比较快吧。尽管高炮塔陈子威应声兼台师大总教练比赛撞期请假，浦原总教练麦班达认为不会有太大影响，期待把战线逼到第七场，下周二子弟兵归队后一同欢庆晋级。但是手握3-1听牌优势的达新不打算再拖下去，誓言今晚就要收工。我们呢会先停球吧，然后先帮布拉挡住洋将，那让布拉有足够的充分时间回来，赶快回来防守。这样，我们之前既然能够连赢他三场，然后在例行赛也能够对他们对战取得优势，那我相信速度这一方面，那不会是我们这场比赛太大的重点。那我觉得最大重点还是在我们自己本身的命中率。虎军针对前一场输球缺失做足全盘检讨，浦原则力拼延续快打旋风的胜利方程式，究竟谁能占得上风，比赛开打就知道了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